Hello， 大家好，我是浓眉大眼的学长。我们之前在测笔记本的时候就说过，普通的 LCD 卷到头了。那下一步大家的旗舰都应该上 Mini LED 的背光了。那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用过 Mini LED 背光的显示器呢？它可以拥有极高的分值亮度和分区控光的能力。那这样在显示效果上，相较于传统背光的 LCD 就会有巨大优势，尤其是 HDR。同时呢，又不会像 OLED 那样有烧屏的风险。当然，最重要的一点还是它的售价。大厂们已经将主流 2K 高刷 Mini LED 显示器卷到了1500元以下了。那相较于价格高高在上的 OLED 来说，性价比简直爆棚啊！那可以说是当下显示器最均衡的解题答案了。那这概念一上来各家新品的价格呢也是非常的有诚意啊。我们今天就转来了3台1000元左右的 Mini LED 显示器，看看它们3款谁的表现更好呢？谁又更加适合你呢？好，有请我们3位选手出场。首先是雷鸟 Q6， 那作为 TCL 亲儿子，它拥有着自家华星 HVA 面板加持， 2K 分辨率，180赫兹刷新率，180分区，600尼特分值亮度，1099的售价可谓是性价比拉满。那作为华星直系亲属它的实力究竟如何呢？让我们拭目以待。第二个出场的是显示器界的卷王 KTC 了，同样采用华星 HVA 面板，27英寸 2K 180赫兹的规格，却拥有1152个背光分区，以及1400尼特的分值亮度，1299元的售价，简直是显示器界量大管饱的典范。让我们期待它的表现吧。最后登场的就是 HKC GR7M2， 同样27英寸 2K 180赫兹，1152背光分区以及1000尼特的分值亮度。区别是 HKC 并没有采用华星的 HVA 面板，而是华星的 First IPS， 它的售价则是1499元。那正式测试前我们先来看看3台显示器的外观吧。那正好3台的风格不尽相同，其中 HKC 就是非常传统的黑色电竞风，底座虽然不是三角式，但也不是平整的。那支架为快拆设计，支持90度旋转和俯仰升降调节。那 VISA 孔位这些都是肯定配齐的。按键为目前主流的5项摇杆设计，应用程度没啥问题。雷鸟 Q6 的外壳采用了少见的灰色磨砂塑料，质感还是不错的。支架同样为快拆，也支持90度旋转和俯仰升降，也支持 VISA 孔位，底座还是扁平设计，好评。按键同样为5项摇杆设计。KTC 的配色相对特殊一点，整体为大面积白色，黑色辅以点缀，颜值还是非常高的。底座也是白色的纯平底座。至于功能性和之前两者就没太大区别了，旋转升降、VISA 孔位、5项摇杆一应俱全。那外观看完了，我们来看看显示器比较重要的一点，那就是显示了。3台显示器都是支持10比特色深和 P3 广色域的，那并且都经过了出厂逐台校色，我们直接上校色仪测试色域和色准。那3台显示器都支持色域切换，我们就测试了 Windows 常用的 sRGB 模式，3台机器表现都比较出色，平均 Delta E 都在2以下，最大偏离都出现在了蓝色，因为低蓝光的原因属于正常情况。那毕竟也都是大厂出厂校色的显示器，那色彩准确肯定也都是基本功了。不过就观感而言，雷鸟和 KTC 这2台采用 HVA 面板的显示器确实有着先天对比度优势，显示效果更加惊艳一点，拥有比传统 IPS 更高的静态对比度。而采用 IPS 面板的 HKC 则是1000比1，比较中规中矩的水平了。接下来我们再来试 Mini LED 另一个优势项目，就是 HDR 了。那可以说 Mini LED 的分区背光加超高分值亮度，简直就是为了 HDR 量身定制的。那什么是 HDR 呢？直译就是高动态范围。我们平时看到的图片和视频一般都是 SDR， 那这已经是很多年前的规格了。它记录的分值亮度通常只有100尼特，那放在动辄500尼特、1000尼特的显示器上，很显然不够用了，就只能等比拉高亮度，导致亮的地方很亮，暗的部分也被拉高了亮度。那 HDR 的宽容度就高了非常多，在同一个画面中就可以有一个1000尼特的闪电、500尼特的灯光以及1尼特的阴影，它们都可以被正确的亮度显示出来，在超高对比度的场景中，给人的感觉真的超级震撼。那除去影视作品，游戏的 HDR 效果现在支持的也越来越好了，就比如赛博朋克2077，可以说开启 HDR 加光线追踪才是这个游戏的完全体。漫步在夜之城的街头五彩的霓虹灯交相辉映，仿佛自己就作为一个边缘行者置身在这城市当中。让我们把视野拉回显示器， HDR 好归好，最终还得看显示器是否能够正确显示出来。那其中最重要的必然就是亮度了。那3台机器虽然说都是 Mini LED 背光，那表现差距还真挺大的。其中最强的就是 KTC 这台，开启 Display HDR 后可以保持1500尼特的分值亮度，非常的夸张。HKC 的激发策略略有不同，短时间可以达到1100尼特以上，那随着时间的推移会逐渐降低至850尼特附近。
那雷鸟则最为保守，在小窗口情况下可以达到800尼特以上的分支亮度，那大面积高亮的话则为600尼特。这个结果就显而易见了 ，KTC 以1500尼特的分支亮度领先，观看 HDR 效果时相当震撼。我只能说，不要拿这台显示器半夜玩 CS 的时候抢香蕉道。那说到 CS 我们将视角转到 FPS 游戏，这3台高刷显示器玩游戏时的动态清晰度方面表现又怎么样呢？那这时候有同学可能就要问了，不都是180赫兹的显示器吗？玩游戏能有什么区别吗？首先，其实大家要搞清楚的一点就是，刷新率高固然好，但是动态清晰度也是相当关键的，这两者缺一不可。动态清晰度最直观的体现就是物体快速运动时是否清晰，是否会产生拖影，这在 FPS 游戏当中比较重要。我们用3台显示器分别玩了几个小时的游戏，其实说实话，体感真的没感受到什么区别。那既然这样，我们就用 UFO Test 的测试拖影情况，然后用相机跟踪拍摄，调整好适当的快门，就能量化对比显示器的拖影情况了。这几台机器均有不同的 OD 档位可调节 ，KTC 为5档可调节。那经过我们测试，最佳档位为动态档，那另外2台都只有3档可调，中间档为最佳档位。我们选用各自表现最佳的档位，那实测下来 ，HUVA 的拖影确实表现改善了很多，那起码人眼感觉不出来明显的拖影了。其中 KTC 更为精细的 OD 调教会比同为 HUVA 面板的雷鸟更清晰一点。不过相比 First IPS 的话，还是略逊了一筹。当然说到 FPS 游戏就不得不说到防老六功能了。FPS 游戏的 TDK 普遍较短，躲在阴暗的角落里偷袭收益就会非常的高。那这就导致一部分玩家非常热衷于这种玩法，俗称 Old Six。那现在的显示器也专门推出了克制老六的暗场控制功能，让玩家更好的看清阴影当中的敌人。我们就来试试这3台显示器的防老六效果如何。KTC 和雷鸟2块 HUVA 屏幕的提亮暗是比较克制的，基本不会影响亮部。那这样就不会造成亮部过曝、观感不适了。HKC 这个画面提高就显得有点简单粗暴了。不过也确实简单有效，可以把画面整体提得非常亮。缺点就是室外这种高亮场景会有点亮过头了。那另外显示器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屏幕准星，那这个功能做好了是真的很好用，但是大部分厂商都不是非常上心。就比如雷鸟和 HKC 的屏幕准星 ，FPS 玩家怎么可能整这么大一个准星在屏幕上呢？那根本没法用，甚至它俩的准星样式都是一样的，很巧合。那这一点只能说 KTC 真正了解 FPS 玩家，准星只有一个点，那这样才对吗？这样对屏幕中性感不好的人来说，简直就是雾里外挂了。像这种颜色非常浅的准星，也不用担心看不清了。那到这里，几台显示器大家了解的应该比较清楚了。Mini LED 优势固然不小，但是缺点也不可忽视。那接下来让我们看看 Mini LED 的固有缺点，那就是光晕问题。那所以这个环节就是考验各家调教功底的时候，我们保持各自显示器就默认的控光档位 ，HKC 和雷鸟默认都是高 ，KTC 是自动。我们可以看到，全默认的情况下 ，KTC 的控光是最激进的，也是相对做的比较优秀的。鼠标周围几乎看不到什么光晕，但同时也会把鼠标亮度压得比较低，刚开始可能会有点不太适应。180分区的雷鸟先天硬件劣势，光晕会比较大。同样115分区的 HKC 这个环节表现只比180分区的雷鸟稍强一些，令人有点小失望。那当然这里是视频演示效果会更明显一些，实际人眼来看到的效果3台显示器的光晕控制都是可以接受的。好了，接下来就是总结时间了。我们首先来说影音体验方面，毫无疑问，2台 HUVA 面板的显示器更占优势，其中 KTC 的背光规格更高、更好也更合理。1500尼特分支亮度真不是盖的，无论是 HDR 观影还是游戏的体验都拉满了，光晕控制也很优秀，还有 MCC 桌面调节软件可以优雅的调节显示器各项参数，其中有游戏跟随功能，可以在切换游戏时自动切换显示器设置，比如 FPS 游戏一套设置 ，MOBA 游戏一套设置。那当然价格上雷鸟确实便宜了不少，如果要求没那么高的话，选更便宜的也没毛病。游戏的运动清晰度方面，采用 First IPS 面板的 HKC 确实还是略强一点。不过强度有限吧，那 KTC 这个调教比较好的 HUVA 面板并没有比 First IPS 弱多少。雷鸟的运动清晰度调教的则是相对比较一般。最后就是购买建议了，如果高强度玩 FPS 游戏，同时仅只是想体验一下 Mini LED， 可以选择 HKC， 运动清晰度最好。如果追求极致的 HDR 影音体验，超高的亮度、对比度、优秀的控光，同时还想要兼顾 FPS 游戏的运动清晰度，那 KTC 这一台则是不二之选。如果想要一个入门 2K 高刷显示器的价格来体验 Mini LED 那么雷鸟这一台自然性价比拉满了。所以看到这里，该如何选择适合你的显示器，应该有答案了吧？
好了，这一次显示器的小横屏呢到这里就要结束了，感谢您的观看。如果觉得本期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不要忘记长按点赞1.3连哦，这对我们来说真的很重要。那这里是假如科技，我是浓眉大眼的学长，我们下期再见，拜拜。这3台显示器你会选择哪台呢？拜拜。